纠缠了这么久，你一定很烦我吧？很抱歉，让你承受了那么多压力，让你那么不开心，所以从我删除你的那一刻，我决定不再打扰你了。这段感情是我输了，爱了这么久，差点就以为你是我的了。现在我清醒了，我不会后悔遇见你，只是很遗憾，只能陪你走到这。如果离开能让你开心，那么我会笑着成全。希望下次遇见能跟你说一声谢谢。有没有那么一瞬间你心疼过我的执着，体谅过我的卑微，看出过我的无助？你只记得我犯过的错，却忘记了我对你的好。你只记得我让你多为难，却忘记我曾放下尊严去迎合，其实根本放不下你，但是我还是战胜了冲动。你知道一个人什么时候最没有尊严？是我拼命纠缠求你回头的时候。我知道想走的人不能强留，可真心爱过的人又怎么能说放手就放手？可是与其让你更讨厌我，还不如放过你，也放过我自己。毕竟不是每一场相遇都有结局，有些人只适合成长，而有些故事只适合收藏。曾经我高傲的出现在你的世界，现在我一身伤痕的离开。放不下的意思大概就是，即使我身边出现了别人，但还是忍不住想起。如果有一天你爱上一个人，像我曾经爱你一样，你就知道我有多爱你，又有多少委屈。再见了，最终还是以分手结束。